在酒吧偶遇分手三年的初恋，本以为我们再也不会有交集，可在兄弟的推动下，他竟走了过来。好久不见，你变了，变漂亮了，是吗？后悔了？可能吧。哎，你怎么回沈阳了？想我了难道？我想去沈阳烤鸡架。老板给我烤五个鸡架，我一会儿去取。你看，你最喜欢吃的烤鸡架，我现在都成高级会员了。太晚了，才九点呢，不晚呢。我说的不是时间。哎，你说上错车和坐错车，哪个更遗憾？都不遗憾。你要正经点啊。遗憾的是你还在这等车。还得是你呀，兄弟。我们复合吧。你不要再骗我了，也不要再骗你自己了。我送你的戒指明明还戴着。那什么，我看起来了。哦。啊，嗯，你说你跟沈阳也没有地方住，你住哪呀？跟我回家吧。那你管。那我以后怎么联系你啊？私聊吗？等一下。以前总是我帮你绑头发，能不能让我最后再给你绑一次？好了，那我走了。走吧。走走走，跟我。